比6月5号在纽约拍卖动作巨星史威斯特龙的11只名表，可是其中一款知名表厂的腕表因为塑胶套在拍卖的时候是没有拆封状态，引发批评。主要是因为这些表厂过去已经规定要求经销商不能以原封方式出售，免得有买家呢借此打着全新表的名号转卖炒作价格。可是这一回史威斯特龙偏偏是用这种方式委托呢苏富比进行拍卖，违反表厂当初设下规定，因此有部分网友认为应该被列入黑名单。Hello， 我是蒋欣梅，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